景音是熟悉的柯南伴奏，近万名粉丝集结参赛主题路跑。今天有非常多的大朋友小朋友在现场。 全程约4公里路程，不分年龄，一家大小都来挑战。当天玩得开心，谁料到会和确诊者足迹沾上边？当天路跑活动是从早上的8点半开始，地点呢就在新北大都会公园，而离这里最近的大众运输就是机捷3重站。不过确诊的诺富特主管按1120也曾经在当天早上的8点35分从机捷3重站进入。那天很多人呐、不只是路跑的，因为当地还有那个游乐设施啊。我们因为有分流，所以是下午场。但是早上的就是民众可能自己就会比较担心啦，因为刚好是时间重叠。主办方活动前提醒，走机捷3重站1A 最快，直通公园这一侧。不过陈小姐说，路跑场次上下午分流，加上捷运内戴口罩、交谈少，不太担心。那个是因为有爆出来说，那个他曾经做过那个捷运。那其实还有很多未爆弹啊，对不对？就我们都不晓得在哪里呀、我觉得我们自己的防疫概念要有。陆续经过的话，这部分风险也比较少一点点，但前提是这位阳性确诊患者必须全程戴口罩，在车上他的呼吸、他的咳嗽、他的飞沫，还有甚至他的手都有大量的病毒的话，这就会造成一些潜在的感染风险。指挥中心表示，按1120持续插管治疗，户外空旷处风险低，怕的是密闭车厢内扩散，将追踪观察是否恶化成社区感染。3立新闻李文生、邓家轩、蔡俊琪新北报道。